啊，对，那是我好兄弟，我好喜欢听他的歌，很喜欢听他唱的歌，对不对？那个挺好听的，好听。嗯，还有那个什么一路同行还是同啊？对，那行，我再唱一首那个，对，就那首歌。这首歌的话，可以全全，因为听了这首歌以后，大家都知道，但是大家听不懂，对，因为那是一首有母语歌曲，就有点彝族，就是我们自己语言的一首歌，但是大家听不到，听不懂应该。但是应该有些也能听得懂。啊，我就唱那个汉字部分的行不行？啊，没事儿，对不对？他们都说要听。搜一下啊。水还没有开，水。水正在烧了，烧好了我就给哥哥倒水喝啊。谢谢。对，好了，哥，你要喝茶还是谢谢还是喝点？喝茶嘛。白开水吧，要不？喝茶没事。点点赞啊，我这边再搜索一下哥，然后点点赞好不好？点点赞，谢谢谢谢，免费的点点赞。直播间不用刷礼物啊，就点点赞就行，谢谢大家。会不会了没？你看小果的话，他就一学就会，一学就会，确确实实是个能干的姑娘，真的特别能干。刚刚教他怎么泡，他现在就一学就会了。你看他会泡茶了，你看嘛，这不就是在上班了吗？但是上班，这不是上班了，这下班时间了，对，都11点了。哎呦，跟哥哥姐姐们聊天，这时间过得是特别的快，真的，这马上又要11点了，啊，11点了，对，啊，对，随便倒，能喝就行，不那么多，那个讲究，不那么多规矩。好，谢谢，小果太温柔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太好了。好，接下来一首《梁山背上的民族》啊，自己的一首母语歌，好兄弟唱的一首歌，送给大家听一下，听一下这个歌词，你们就知道了，你们就真正了解梁山了，好吧？一首母语歌曲，一首《梁山背上的民族》，送给直播间来自于五湖四海的哥哥姐姐们，希望能得到你们的喜欢。DJ Drug B。属于是说唱型的，直播间的哥姐们。当你看见在他身上铺满了灰尘，为何你觉得这个民族充满着神圣？是否你也路过我的家乡，可曾看见美丽的阿三？又是否让你心动，或者看向美丽的梁山彝族姑娘，让你耿耿于怀？知道你为一个彝族女孩爱上这个民族，哎，哥们儿，你听我为你讲述，你该了解这个民族的历史文化，了解神圣的苏里笔墨，世世代代为一家儿女疗着伤。给这片土地写下思绪，蓝天白云。青山绿水大小梁山，慈祥的一寨老人在山的那端，和草地和牛羊一起生活，为子孙儿女保佑祈祷着，希望他们一切永远自默个念。罗苏巴卡里念扎念别住，罗苏努克里萨姆萨克就，罗苏巴卡里念扎念别住，罗苏努克里我喜欢看着诺苏连扎莫跳着大提，喜欢坐在火塘边听着阿婆阿妈讲的故事。我爱我的民族，爱我的家乡，爱他的每条大街小巷，生我养我的地方美丽，这些大小梁山披着擦尔瓦像狼，像人像狮子一样在咆哮在山间，那是渴望的眼光，渴望贫困的地区族人早日脱贫。我为某些人感到耻辱，每当物质金钱利益把他给洗脑，总觉得自己思想前卫。是的，落后的经济实力无法还能唱了，不唱了，我的天，这个听都听不懂，因为直播间有很多人听不懂，因为这首是一首普通话跟这个彝族的这个母语就混合的一首歌。你
啊，对对对，对挖掘挖掘，好听对不对？哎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没有。对，然后刚刚就是希望大家一切有缘，兹莫格涅，兹莫格涅呢，就是我们民族的这个吉祥，就是吉祥如意的意思。我也希望这直播间来自于五湖四海的哥哥姐姐们，欢迎来到我们大凉山来旅游，来大凉山来做客。然后呢，也希望你们一切永远兹莫格涅。哎，好好好。行，那今天咱们就唱到这个地方，咱们怎么变成唱歌了呢？对，这唱过来唱过去啊，咱们得聊天呀，咱们得跟哥哥姐姐们聊聊天啊。希望直播间的所有哥哥姐姐们一切永远怎么跟你啊，怎么跟你？28万了。28万粉丝了，对不对？知道了。嗨。太感谢了，太感谢。谢谢谢谢谢谢，以茶代酒敬一下直播间6100个哥哥姐姐们，希望你们一切永远怎么跟你。谢谢，感谢点赞，谢谢点赞。这个这困了没有，小伙？休息吧，太晚了，对不对？你们困了没有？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，困了没有？我感觉我明天的话就说不了话了，今天唱的有点过分了，啊，唱的确实过分了，今天还没困呢。嗯，没有。大哥是不困不困，这不困。那你看现在的话，你看基本上全都是亲友团了。哎，还有没加入亲友团的？对，这个地方加入一下亲友团行不行？我看一下亲友团多少了。现在是已经有8000个了，我的天！哇，昨天才7000个，对，今天多了1000个。哇，太好了，谢谢啊，谢谢谢谢。哇，感谢感谢，谢谢谢谢关注，感谢关注。还没有加入亲友团的，再加一波亲友团。我唱歌，我等我学会了，我再给你们唱，好不好？啊，对，因为要学习嘛，对不对？要学习一段时间。因为我以前我也是一个不怎么爱听音乐的人，所以我都不怎么会唱。嗯，真好看，想不想加？嗯，还好吧，那想但是有一点点吧。想家，小郭他说。但是等适应了，应该就会好一点。对，慢慢适应嘛，慢慢适应啊。明天想吃点什么？我带你去吃。不吃了，明天早点起来上班。上班。对。这么积极吗？朱氏也还没给我安排好呢。安排好了呀，是不是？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，早就给小郭安排好工作了，岗位了。你的工作，就这个桌子，对。你看现在，你看这，你看挺乱的，对不对？那一会儿，明天你来上班，啊，你就休息一下就行，就这个桌子。然后浇浇那些树。啊，对。嗯，这个。对，浇浇那些花呀、树呀，啊，在对不对？然后再教我电脑。啊，电脑对，早上的话把这个桌子清理一下，下午的话我安排一个老师，安排一个这里面的一个最优秀的那个，然后来教你。就多跟他们学嘛，多跟他们学，对，多跟他们学。嗯，我不在的时候他们欺负你，告诉我。嗯，他们应该不会的。你不要隐瞒着，知道吧？然后肯定会有闲言闲语，你得学会忍受。那几个员工的嘴巴坏得很，他们肯定会说这那的，老板你是老板的谁谁谁，老板的某某某。你就说，你大胆的说，没事，我就是，你就说我就是老板的妹妹，对，干妹妹，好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是干妹妹还是怎么的？你就说老板的亲戚，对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嗯，看眼科对不对？明天对我带你去看一下眼科才可以了，这眼睛有点严重。这真的长了一个包包。啊。对对对，通红的，哎呦。哎呦，那挺难受的，这个难受。就这个位置。啊。然后看东西很模糊。哦，明天我带你去看眼科。不用，我刚才买的药的。这个什么药啊？这。就那边不是有个药店吗？我在药店买的这个。这什么玩意儿？然后他让我将就一下，滴一下对不对？滴一下，然后明天一早安排驾驶员，然后我带你去，我陪着你去好不好？滴几天应该就好了。滴几天？那谁能忍受这几天啊？那。什么脑肿炎什么？那不能忍受这几天，老板娘。不是。对，慢粒肿，哦哦，对对对对，好像是，好像是。啊，
反正就里面有一个包，然后红红的。咱就不打这个老板娘了，好不好啊？咱就不打老板娘了，咱还是得加一下粉丝团，可不可以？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，能不能再加一个，再加一波粉丝团？咱们用最后三分钟的时间，白天多喝水就行，对不对？白天多喝水，多喝点开水。我给你买个保温杯，好不好？我明天给你带个保温杯啊。有碗。碗那不能保温的嘛。有碗，瞧吧，瞧不给我搞的就有碗，有碗呢？对，那碗是个吃饭的，那对。我也可以呀、啊。用完接着买个保温杯，啊，嗯，还有就是你那个，你有什么生活上面需要的呀，你就跟我讲，我一次去我就给你买回来了，好吧？那行，今天又告一段落，要下班了，要回去了，11点了，啊，要回去了。我看一下那大漂亮是真的还是假的，他是真坐在，他是真没钥匙还是怎么的，我看一下，我打听一下大漂亮啊，我就打听一下大漂亮。嗯，谢谢啊，谢谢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的关注，谢谢。那行，我们就先休息了，我要还要把小伙送到他的寝室，他睡觉的地方，我一会儿还要送他，对，送他，被子那些都还没有铺呢，被子还没铺，对不对？没有。哦，一会儿我让那个我让你寝室的帮多多多多帮帮你的忙，好吧？我都还没见过他，我都不知道。没事。跟我睡的是谁？啊，不跟你睡，他你分房间睡，你有你自己的一个小房间。对，不是那种像以前学校的那种一铺二铺，他是有个人的房间，6个房间。一个人一直勾一杯酒一夜一下子别